来垃圾堆淘宝贝，看能赚多少钱。最高端的，对300以上的有没有，300以上他能到我这儿吗？这明明炸弹机，还可以看看能行不？不行，不是过来转圆的，过来做雷锋的。多少钱你就说，不得个1000多呀说？500，咱砍价不带这么砍的，200、 150， 150、150。这个呢，7代，我70收的，你80呗挣10块啊， ，90呗，挣20啊，这上哪？其实挣20，你挣多80。行，这个30呗，这个多少来着？啊，是70、这个7P 多少来着100、7P 都100， 7代是给的多少？80啊100、 ，80。 80。这个多少钱来着150，你拿回去卖1000多，哇，你一个就挣我800多，你发财，指定发财。 850，这么大一堆，看看能赚多少钱。兄弟们，这几台手机修好了啊，你看看。这一台30来的6代 OK，100来的7P，这个70来的6S OK，80来的7代 OK，100来的7P OK，6S 70来的 OK， 这6台都 OK 了，剩下2台贵的不 OK， 我以为要赚多少的。这个主板修成破烂了，还有这个进水烧报废了，这6台手机拿到小吴科技啊，工作机，咱们去看看这6台手机卖掉能不能回本。今天过来啥呢？这几台机器卖给你，安排一个，把机器验了，我都没验。这个小满，这个不要价格只要这。我去市场收来，我看看能不能卖工作机给你赚点元子。这个是85写的，它是因为啥扣费呀？电池效率低于70的吧55，这个没指纹，55加上15加上85加上70再加55再加1、2、3、4，还有一台260，540，挑战失败，850买的。减去850，还赔310。你拿回去卖1000多，哇，你一个就挣我800多，你发财，指定发财。是不能乱搞，乱搞的话就容易亏。你亏习惯了吗？习惯了，知道吗？